这是发生在葡萄牙上空的真实空难，一架飞机突然在空中剧烈摇晃，失去控制，机长对此完全束手无策，打算迫降海面。2架 F-16战斗机紧急升空引导迫降，在这生死存亡之际，机长是否能够力挽狂澜，创造奇迹？下面我们重返危机现场，回顾一下这起空难细节。2018年11月11日，阿斯塔纳航空1388号班机正在等待起飞，机上一共搭载了3名刚给飞机做完保养的地勤，以及3名经验丰富的机组人员。机长奥谢夫任职飞行员已有11年，累计飞行时间6100个小时，其他2名飞行员也都有着3000多个小时的飞行经验。他们驾驶的机型是巴西航空工业生产 ERJ-190 客机。此次航班任务从葡萄牙里斯本起飞，航程约为10个小时左右，最后抵达哈萨克斯坦阿拉木图机场。起飞各项检查都一切正常，飞机在当地时间1点半准时出发。机组本以为这次任务将会跟往常一样枯燥，然而刚起飞不久，他们将面临一场终身难忘的生死搏斗。突然，飞机遇到了乱流，机身开始大幅度向左侧倾，并且伴随着剧烈晃动。客舱内的3名地勤人员面面相觑，预感到大事不妙，而驾驶舱内却没有任何警报信息。3名飞行员从未遇到过这种情况，对突如其来的危机都一脸懵逼。紧接着，整架飞机变得非常恐怖，竟然在空中大幅度忽左忽右。此时，机长感觉飞机已经完全失控，认为是操纵杆出现了问题，连忙让副驾驶开启自动驾驶。他们本以为开启后系统会控制住飞机，然而竟然连自动驾驶也失效了。这下机组已经彻底无计可施。Mayday, mayday, mayday. Climbing to 4,000 feet on heading 060. Kilo Zulu Romeo 1388, Roger, Mayday. 与此同时，第2副驾驶翻遍了飞行手册，却没有任何帮助。情急之下，机长迅速决定返回机场，但他们将面临一个巨大的挑战。只要机长转动操纵杆，高度就会一直往下掉。眼下不把飞机拉升再进行掉头的话，转弯的时候就有可能会摔得粉碎。然而，就算是另外一边的副驾驶接手操控飞机，失控的情况也没有任何改善。第2副驾驶见状，怀疑是飞行电脑出现了问题，因为在起飞之前，飞行控制系统加装了新的软件。于是机组开启了直接模式，这个模式可以避开飞行电脑，从而获得完整的控制权。开启直接模式后，飞机稍微得到了稳定，但他们使出了浑身解数，依旧无法掉头转向。这种情况下，返回机场基本无望。机长顶着巨大的压力驾驶飞机，一股绝望的无力感也在弥漫。他们将面临一个艰难的抉择。飞机在完全失控的状态下，为了避开大城市，只能选择在水上迫降。然而，这对飞行员来说简直就是噩梦。虽然空管指示他们不远处70公里外就能够抵达大西洋，但是飞机就像无头苍蝇一样在空中乱窜，根本无法转向前往海上，并且飞机的高度也很低。眼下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先上升到云层，只有稳住高度，才能争取到更多的时间。被逼无奈的机长想到了一个办法。Let's ride the flaps. Give me flaps too. 放下襟翼后，飞机暂时得到了稳定，看到了一丝希望的曙光，高度也逐渐上升到了5200米，到达了云层上面。然而，这场危机考验才刚刚开始，机组将面临更恐怖的事情。